好了，别想了，以后有我陪着你。就算你的病情不会痊愈，但至少也不会恶化。那些不美好的回忆就没有必要再去管它了。嗯。小六。小六。什么？我想起来了，小六。小六，我儿子呢？我都说了，先把财务报表给我。小六。 你不能一错再错了，是是我的错，但是这一切都是你造成的。今天我是拿不到财务报表，你以后就别想再见到你儿子。当时绑架我们的那个男人跟另外一个男人在争吵，然后那个男的说：“小六，把孩子还给我。”然后另外一个男的就说：“把财务报表交出来。”然后他们俩就在那儿争执。小六，小。 好，我知道了，方言，那个，我现在有点急事要处理，你先回家乖乖等我，好吗？嗯嗯，别想了、啊，嗯，快去吧。 喂，你在哪儿？我现在要见你。好，马上过来。顾总，明天董事会改组，董事会成员都会到场。嗯，我私下了解了一下，史梦在董事会的呼声很高。可是他向来只留心制片工作，董事长一直应该还是会拥护您稳坐的吧。 以前会，现在不一定了。晚上给我订一个饭局。好的，顾总。没想到我梦里的那个小哥哥，竟然是你哟、哦！听你的口气，还有点失望啊。啊？有吗？ 哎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还在跟别的男人聊天，不合适吧？没有，这是十一。我本来想今天在树林那边给你们约一个兄弟的坦白局，但没想到他一直没来。一点都不意外。倒是你，都有情人终成眷属了，你就不要太贪心了啊！嗯，你可别打着兄弟缓和的幌子。 心里面还想着其他人，嗯，走。哎呀、哎，是、哎哎哎、你刚才先捏的我的脸皮<糖>。 一，二，三，四，六，七。说什么呀？我们这次就遵循天意，看我数到的第十个人是不是一对情侣。九。 是，是情怎么还不回来啊？石梦晚上要加班。 那十一呢？十一去哪儿了、啊？嗯